在这个月底，我们能见到 AMD 的锐龙7000处理器登场，英特尔的13代酷睿发布，以及 NVIDIA 官宣4070架构。所以这么劲爆的消息，与之配套的产品也是推出了许多，例如显示器、电源、机箱等等。那么接下来就整个给强来看看本周又有哪些新产品是大家买不起但看得起的呢？首先是显卡方面，作为3070系中的甜品级显卡，全新的 RTX 3060 8G 于近日得到了确认。据悉其仍将会采用三星8纳米制程工艺，并保留了 GA106 核心，但显存配置上却遭到了大砍，其中容量会由 12GB 减少为 8GB，位宽会从 192bit 缩减至 128bit， 而带宽也将从 360GB 每秒减少至 240GB 每秒，这样一来显存配置就几乎来到了与 RTX 3050的同等水平。但考虑到核心没有什么变化，所以理论上 RTX 3060 8GB 版本可以当作是桌面端的 RTX 3050 Ti。价格方面，根据外媒 Vidcast 透露，其国外起售价预计会低于300美元，也就是不超过2090元。但国内的话，不少网友表示 RTX 3060 8GB 版只值1000元，超过这个价格就不愿意买了。所以各位觉得它应该值多少钱呢？另外大家期待的4070又曝光了新的外观，而这一次是来自于联想的 OEM 产品。可以看到其为四插槽的三风扇设计，拥有和3090 Ti 一样的12伏 HPWR 供电接口，但这个板砖一样的13热管散热模组确实是过于夸张了。同时根据影池的预热来看，除了正面的三风扇外，显卡背部还额外有个风扇，其机回是相当庞大，希望4060 4070等终端型号保守一点，要不然什么样的机箱才能承受得起啊。接着是内存鸟方面，目前时权科技宣布推出旗下全新的 DDR5 内存 GeForce Vulkan Alpha， 共计提供5200兆赫兹、5600兆赫兹和6000兆赫兹三种频率，时序分别为 CL38404084、CL40404084 和 CL38383878。但其中的5200兆赫兹只提供 8GB 单条和 8GB 乘二套装，而5600兆赫兹和6000兆赫兹则是提供 16GB 单条和 16GB 乘二套条。与此同时，时权科技还表示，该款内存条将提供终身保固，但目前并未公布具体售价和上市时间。除此之外，金士顿也是将旗下的 Fairy 系列 DDR5 内存进行了全新升级，推出了 Fairy Beast DDR5 和 Fairy Beast DDR5 RGB 两款产品。同时频率提升至了6000兆赫兹，并提供了 16GB 单条和 32GB 套条。然而时序方面和具体售价，金士顿目前并未公布，只表示将于9月下旬开售。但与时权科技一样，两者均是支持了 AMD 最新的 EXPO 技术，以此让 AM5 平台发挥出最佳性能和稳定性。当然嘛，考虑到时权和金士顿的内存还是比较有性价比的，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然后是存储方面，目前金士顿发布了旗下全新的入门级 NVMe 固态 NV2 系列，其采用了群联 E19T 主控以及 3D QLC NAND 闪存颗粒，但这一次是升级到了 PCIe 4.0x4 通道，拥有最高2800兆每秒的顺序写入速度和最高3500兆每秒的顺序读取速度，并依旧提供了 250G、500G、1TB 和 2TB 的容量可选，而其也是支持了3年质保和免费技术支持，所以对此有需求的玩家可以关注一下。电源方面，为了应对下一代平台的高功率属性，目前多家厂商均是推出了旗下全新支持 ATX 3.0 标准以及 PCIe 5.0 规范的产品，这其中就包括了海运 Seasonic PS Vertex、 银星 HELA 850R Platinum、 耀月 TOUGHPOWER GF3 以及联力 SP850 SFX。其中海运 Seasonic PS Vertex 提供了1000瓦和1200瓦两种规格，并拥有了 80 Plus 金牌认证和白金认证，而银星 HELA 850R Platinum 则是850瓦白金电源。耀月 TOUGHPOWER GF3 涵盖了750瓦到1650瓦，共计五款金牌电源。至于联力 SP850 SFX 则是市场上首款支持新标准的 SFX 850瓦金牌电源，但他们的共同之处均是支持了即将到来的40系显卡，以及提供了单16拼的12伏 HPWR 供电接口，而每款产品的大致售价也已经罗列在了屏幕上，大家暂停查看即可。最后则是显示器方面，作为板卡厂商的华擎正式推出了旗下首款游戏显示器产品幻影 Phantom，
共计拥有 PG34WQ152B 和 PG27FF1A 两款型号，其中前者为34寸的 V1 曲面屏，分辨率为3440×1440，曲率为1500R，后者为27英寸的 IPS 屏，分辨率为1920×1080，但两者均是支持了165兆赫兹的刷新率和1毫秒的 MPRT 响应，同时也还支持了 HDR、Flake Free、FreeSync Premier 等技术，配备有1个 DP 和2个 HDMI 接口。但比较有意思的是，34寸的型号还是全球首款内置了 WiFi 天线的游戏显示器，可以通过连接 PC 来改善 WiFi 信号，进而帮助用户降低网络延迟。好家伙，这就是传说中的显示器内置路由器是吧？然而这还并不算完，作为行业龙头的 LG 也于近日推出了全新的 OLED 电视 LG OLED Felix。 据悉其拥有了 4K 分辨率和120赫兹刷新率，搭载了 LG 独有的超级抗反射涂层和 α9+5 处理器，并获得了 AMD FreeSync Premier 认证以及兼容了 NVIDIA G-Sync 技术。而独特之处在于 LG OLED Felix 是全球首款采用了42寸可弯曲 OLED 面板的电视，用户只需要通过专业的遥控器即可实现从20个曲率级别中选择想要的弧度，以此来将平面电视变为曲面显示器。看来这显示器行业也是真的内卷，内置 WiFi 天线不说，自定义曲面屏都能整出来，怕不是以后折叠显示器也会实现哦。好了，以上就是本期产品资讯的全部内容了，不知道哪一款产品也比较符合你的胃口呢？欢迎在评论区或弹幕上留言哦。而你的意见三连也是我们更新视频的持续动力。那如果还想了解更多硬件相关的消息和科普知识，记得关注超级课。我是李强，我们下期再见。